海外保钓的消息传回台湾之后，台湾学生也群起响应。50年代白色恐怖以来，台大校园不曾举行过示威活动。为了保卫钓鱼台，台大学生率先起来响应，发起示威游行。在这个6月17号要出发前夕，这个还在这个行政大楼的校长室旁边的会议室，代表们开会。在开会的时候呢，这个有教官在外面传达消息来，说是上面讲，谁主张游行，逮捕谁。全场气氛怎么讲？好像动起来一样。这怎么办呢？最后是联系到蒋经国同意，那么第2天我们才队伍拉出去游行。结果后来我们是学校包了新兴客运的车子，然后把学生载到这个美国大使馆去抗议。再说是要游行，都坐巴士，这个算什么游行啊？所以我们坚决主张，至少从美国大使馆到日本大使馆要游行，就是游了那么一段。在教官监视下，台大学生举行了国民党撤台以来第1场校园游行。消息传开，台北的政大、台南的成大以及其他大学群起效应，纷纷发起校园爱国运动。但在海外的保钓运动却不像台湾那么单纯。国民党政府担心留学生被中共左右，不是施压要求取消活动，就是将他们列入黑名单。开始当然是会怕，可是最主要是大家觉得说，我们出来主要是抗议日本，我们也没有做错任何事情啊。他好像正事不做，保钓不做，反而来打压我们。那打压我们，当然就渐渐的会发现说，就开始大家就在怀疑说，到底我们的政府是不是真心要保卫钓鱼台？后来就渐渐产生对立了。那对立后来越来越严重，严重到很大的程度，到后来台湾的政府就对很多参加保钓鱼台就把它，比如说某种程度所谓列入黑名单。以我们初步的估计，当然这个黑名单有多少我们也不知道，但初步估计至少有700-800个人以上是列入黑名单，非常多。我相信在海外一次短期内那个出现的列入黑名单最多大概是那一次。包括李远哲当时也参加保卫钓鱼台啊，所以李远哲开始有一段时间他也不能回台湾的，他也是列入黑名单啊。学生的慷慨激昂，相较于政府的不表态，让海外留学生对政府更加失望。那个时候的一个背景就是说自民党是执政党，佐藤荣作是当总理，就是首相哦。那除了自民党是认为是日本的之外，共产党、社会党、公民党都认为是台湾的附属岛屿，而是中国的。我们当时没有积极抗议，有一个问题，1971年的，因为1971年的背景也很坏，这个是被中华民国退出联合国嘛。那其实2758决议文，这个联合国的决议文是写立即驱逐蒋介石政权这样想。72年日本又和中华民国断交嘛，他的理由是根据联合国主义、联合国的决定来承认谁是中国的代表这样，所以外交上是有很仰赖这个外国的资源，那么希望日本也支援。中国趁机用民族主义号召，有些留学生受到影响，政治立场发生转变，甚至回归中国大陆，使得面临退出联合国压力的国民党政府内外交逼。应该说，在过程中，当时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他也许比较聪明，他讲了很多很强硬的话，所以很多人原本因为在台湾长期被接受所谓大中国民族主义洗礼的人，有一些转向。可是问题是，
你们仔细看，从1997年到2008年为止，中华人民共和国就口头上表示啊，这个钓鱼台是什么中国领土之外，他做了什么？他利用这个可能跟日本早年拿到很多贷款，所以他是得了里子又拿了面子。当时候日本来讲的话，还没有军事上的太强的能力，啊，老实说，当时如果说是，我们进行军事占领，那日本一点办法都没有，跟今天完全不一样的，那蒋介石不敢了，所以我们当时游行的时候，我们喊的口号：给我们枪，上钓鱼台。保钓运动由最初的爱国运动分成两派，一派怀抱大中国的民族主义，一派回到台湾从事基层的社会关怀运动。从1970年代的保钓运动，你可以发展出来，就是说，它后来变成其实所谓有一部分人就到中国去了，有一部分就回到台湾来。好，可是他们其实共同的部分是所谓的一个中国概念，也就是说，其实他们共同概念是说，这个钓鱼台的岛屿跟台湾都是属于广义的那个概念的中国底下的，那只是说，大概有点像现在所谓的一个中国各自表述嘛。当时还是台大法律系学生的马英九也是保钓成员，后来他的哈佛博士论文题目就是研究钓鱼台的海洋法问题。他的论文报告里面最后一句话就是行动再行动，造成永久的争议。这些争议呢，可以作为未来我们政府坐上谈判桌的一个筹码。因为日本已经霸占了，他在岛上设这个设那个，造成了既成事实。我们台湾什么动作都没有，你到时候坐上谈判桌，你拿什么跟他谈啊？但再多激烈的示威抗争也改变不了强权国家主导钓鱼台的事实。1972年5月13日，美日正式签订协议，将琉球及钓鱼台交还日本。台北外交部发表声明，绝不放弃钓鱼台主权。尽管如此，台湾的渔民只要靠近钓鱼台海域，就会遭到日本船舰驱逐，零星冲突没有中断。日本政府呢，他在1972年那个保钓运动起来了之后，他为了要强调他对钓鱼岛的一个所有权他为了强调他对钓鱼岛的所有权，他既然还每年在中央政府拨预算付租金给丽园家族，每年都付租金给丽园家族，因为1972年之后不是那个就是保钓事件发生嘛，然后日本把钓鱼岛变成一个政府的一个管辖地，然后大家都不能去，然后变成政府去，等于是说日本政府把钓鱼岛给那个租下来，向古贺家族租下来，然后就是由我们政府来管理，然后我每年付租金给他。邓小平1978年去访日嘛，访问他以副总理的身份去，他主要是他开始要经济开放，他开始要引进外资，要开始工业化了，要走产业道路了，这一条发展的路，所以他就说各自生意共同开发。1996年，台湾华阳1号渔轮靠近钓鱼台，遭到日本扣押。台港两地的保钓运动再度前仆后继。同年10月7日，台湾保钓人士金介寿拿着中华民国国旗登上钓鱼台，宣示主权。2005年6月，立法院长王金平率领国民党及亲民党立委搭着军舰，表达护渔决心。钓鱼台是我们的领土，钓鱼台是我们的领土，维护国家主权，中华民国万岁！日本国民党好，日本国民党好，钓鱼台是我们的领土。这种宣示主权啊，就这样子也造成既成事实啊。
就说啊，钓鱼台不是说就你日本人的，钓鱼台你说你日本人挂上国旗，对不起，中华民国台湾也挂了。1996年我们也挂上了旗子啊，象征性的宣称主权之外，你日本和平占有了，重新归你嘛，重新开始嘛，就重新归你了嘛。我们如果要主张钓鱼台的主权的话，在钓鱼台主权还没有解决之前，我们必须要保持钓鱼台主权的争议，至少不能超过这个国际法所规定的年限，否则的话，过了这个年限，这个主权就当然变成日本所有。保钓人士认为，不断的制造争议，钓鱼台主权才不会落入日本手里。但每次的保钓行动都是和中国、香港一起共同行动的结果，陷入更复杂的国家认同问题。钓鱼台的归属问题，本质上是台湾跟日本的问题。但是中国，它因为认定台湾是它的一部分，而卷入这一个纠葛，所以站在台湾的立场，我们应该跟日本来抗议，或者是从国际法方式来讨论钓鱼台主权归属的这个国际法的争议。但这个事情绝对不可以跟什么香港啊，跟什么中国扯上关系。那这前提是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这件事情请特别小心。事实上，因用迄个力量控制掉的，所以咱若去。就渔民都逐摆拢会无安定的渔民，渔民佫想讲，阮以前阮老爸、阮阿公嘛去，袂使讲干那新的法律一直国际法一直发展，这旧的权利就转到等下家去，所以咱连军机这物件来过来甲伊做交涉，就是主权另外主权，咱话主张，伊主张，伊就哪像讲迄个有在讲话，与中国表同款啊，你做你讲，我做我讲嘛，我嘛无放弃啊，所以咱对迄个钓鱼台是应该。滚狂涛，东海之遥，屹立着一群美丽的小岛。钓鱼台，蓝色的海洋遇上黑色的黄金，争议就很难平息。70年代风起云涌的保卫钓鱼台，因为人民对土地的情感、对民族意识的坚持，让保钓运动一直持续到21世纪初，依旧波涛汹涌。